寸之地，碾落做成泥。冷眼照风雨，楚河我自知己，叹命运。只见众生如雨，黄沙淘尽。 见路痴，举壮志，算如意，步步险中意，总是真剑气，一命破残局。举壮志，冷落雨，缓缓虚实境，天地作棋。 将士们备了薄酒，赏你好歹是喝一杯清酒，以后再走吧。将军的好意我心领了，但我们要赶往云中郡，耽搁不得。队长，哎，丫头着急回家，你拦着做什么？让开，让开，让开！诸位的好意，我都心领了。殿下，在去路上吃。乡亲们，大军开拔，切莫挡住道路，耽误行程。好意心领了。 大人，太傅到了，让他进来。是。谢大人深夜仍在操劳，实乃朝廷栋梁啊！太傅深夜到访，不会只为了夸我几句吧？本官是来贺喜的。谢大人。 望城一役，可谓大捷。太傅何出此言？望城大捷是长公主运筹帷幄，当然了，还有九弟冲锋陷阵。不过本官也不敢居功。谢燕来一路护送长公主，祝长公主取得望城大捷。那这云中郡的边军呢，便是有望接手了。谢大人。 好算计！太傅糊涂了，九弟的禁军统领是陛下亲封的，怎可随意离开皇城？再者说了，边军哪有那么容易接管？对别人或许不易，但是对谢大人来说，不是易如反掌吗？毕竟你那九弟能调动苍木寨山匪为他助战。 哎呀，就是不知道他清楚不清楚，自己与那群苍木寨的山匪，在这魏家村的渊源。太傅，有些话说出口，可就收不回了。哎，谢大人，何必紧张呀？
本官只是好奇，这魏家村的这场大火，究竟是谁的手笔？一个疼爱弟弟的兄长，又为何会对真相避而不见呢？太傅若是有证据，大可以去陛下那儿上奏，深夜前来试探于我。我送太傅一句话吧：借谢来这把刀，可砍不断谢家这棵树。谢氏百年基业不倒，自有倒不了的道理。本官只是就事论事。至于这百年根基，若是方法得当，大树也能连根拔起。有趣。太傅，不如你与我打个赌怎么样？赌什么？就赌明日朝会，你我都称病不上场。试探圣心？不，我是想让太傅看清楚人心所向，谢家的分量到底有多重要。好，我下注。世子，说某人到了。世子大意，湘南军会出兵协助我军攻打望城，可世子非但没有出兵，还眼睁睁看着我军兵败，折损大半，我军残部全数死于云中军境内。不是世子，作何解释啊？战场瞬息万变，我冒险借道给贵部，已是竭尽所能，又岂能微不先知？况且，贵军残部若是死在我萧南郡内，朝廷还会对我怀疑苛责，于我来说没有半分好处。若是因此怀疑我与朔漠合作的诚意，着实让人心寒呐。世子一句不知，就让我朔漠将士白白送死吗？大王又何曾信任我？毕竟，到现在大王都没有告诉我，为何5年前要我助朔在魏家村放那把火？彼时若不是我派人善后，此事又岂能瞒得如此干净？如今倒来疑我。回去告与朔漠王，谋城在于相符。若他执意要我对此事有个交代，那便一拍两散。阿九，你做噩梦了？你方才看起来很痛苦。无妨，做梦而已。
马上就要见到阿爹了，那不是应该开心才是吗？也不是不开心，是害怕。我害怕我阿爹的病。是人皆会生病的，别担心，说不定等我们到了以后，老头的病都已经好了呢。希望真如你所说的。将军说过，有朝一日你回来，他定会在城门口等你。是，你是从无败绩的大楚战士，是万人敬仰的魏将军。可你何曾问过一句我想不想要做将军的女儿？从小到大，别的女娘有双亲照护，而我呢，无人看顾的泥猴。我可曾向阿爹你哭诉抱怨过一句？我不敢向你索求哪怕一点点的关心，因为你太忙了。你忙着忽悠你的边关百姓，忙着树立你的赫赫威名，你忙到根本无暇关心一句你的女儿究竟想要什么。爹，我与阿寻是两情相悦，与出身又有何干系？女儿不能嫁世家大族，那阿爹为何要不远千里求娶我娘那样的楚度贵女，让她陪着你在大漠虚度一生？你娘的事儿，轮不到你王家平了。那我的事儿你也少管。对不起，是我对不起你，阿爹，对不起。阿爹，我终于回来了。好，回来就好。是什么时候的事情？阿爹的眼睛怎么会？军医怎么说？军医不行，我们便找御医，一定可以治好。哎呀，不折腾了。其实有没有这双眼睛，阿爹都能看清楚你的样子，全在这儿呢。
其实，眼睛看不见这段日子，阿爹的心里反倒平静许多。或许是老了，总会想起以前的事儿，越想越觉得对不住你。你长这么大，阿爹竟然没陪过你放过志愿，连你的集结地都能错过。那日你离开时说的那些话，午夜梦回之时，阿爹总是反复想起。你说的对，阿爹不是个好父亲。阿爹从来没问过你心里想要什么，也没资格祈求你的原谅。阿爹，不要这么说，是我对不住你。阿爹，我不应该对你说那些残忍的话。5年前我也不应该任性的离开，为给你只言片语。阿爹，原谅我好不好？哎呀，阿爹从没怪你，何谈原谅？你要是不是那么倔的话，阿爹反倒不习惯了。阿爹这一生最值得骄傲的，不是退敌千里，而是生了个比阿爹还倔的姑娘。望城大捷之日，阿爹心中欢喜，让长荣代笔写了一首贺诗。明珠韵读，蒙尘久过。起步尔思，虑此风骨。精佩久也，光生万丈，赫赫明明，照彼四方。陛下，望城送来的封赏军报，800里加急。陛下还没开口呢，这长公主便亲自论了赏，怕不是想越俎代庖吧？谢大人告病，太傅已休沐，这军报该递往何处？自然是送到太傅府上。太傅乃先帝钦点辅政，军国大事岂能绕过？边关军情如火，太傅懂什么排兵布阵？谢大人告病之前早就说过，军报直送谢府。太傅也早有明令，边务须经太傅府复核。高阳谢氏100年门阀，有些事情记不清了。这谢氏出现几位宰辅啊？本朝开国以来，6位。那就送去谢府。这也不像话了。无事了吧？无事，退朝。臣等送陛下。公子，你听说了没？今日在朝堂上，我谢家大获全胜，说是御史那老匹夫气得都快晕过去了。我与你说过多少回，在外行事切忌张扬，凡事盈满则亏。那人家夸公子，夸咱们谢家，我难不成还谦虚不成？我当然受之无愧。也罢。公子，您不看看军报内容吗？这封军报你送去太傅府吧。送去太傅府，公子您不自己批吗？这封军报
只有太傅能批。可万一太傅他不，他会批的。太傅，你输了。何必动怒？谢艳芳这样的对手，急不得。他抢到了军报，连批都懒得批，分明是在羞辱本官。这个人，是他。何人？梁强，三皇子案牵扯梁家，谢艳芳亲手流放的。好，好，好。你这就批了？他既然是谢艳芳的敌人，那我偏要扶你一把。阿爹，爹，你睡了吗？我回来了。知道了，还没睡，等着你呢。爹，你猜猜，我带什么回来了？新征的娘子抓到奸细了。我带回来一只兔子。这厉害，不是阿九抓来给你的吧？不是他。阿爹，你看，这个小兔子啊，跟雪团一样。兔子会咬人，你可别忘了，你小时候被咬过，哭了3天。有吗？我怎么都不记得了。过去的事儿，你都不记得了。你小时候啊，可不一般。刚出世的时候，满屋红光。一个算命先生路过，顿时大吃一惊，指着说：“天降祥瑞。”是吗？阿爹莫不是又去街上偷听茶馆讲书了？那后面还说了什么呀？是这小女抓周的时候，一把攥住了边郡的胡服。刚年方5岁，就带着府里的小厮丫鬟，用扫帚当长枪，用棺盖当盾牌，硬是把厨房里的蒸笼堆成了敌城，还寻人排兵布阵，最后把老管家3个下蛋的老母鸡给俘虏了。我可不记得我有这般威风。你可是威风了，老管家可哭了2宿啊。
阿爹，你写给我的那首和诗，我很喜欢，我再读给你听听吧。明珠韵读，蒙尘久故，岂不尔思？历此风骨，今配久也。光生万丈，赫赫明明，照比四方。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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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决意，决意。5年前我离开时，阿爹还能挽弓射箭。他究竟是何时病的？不敢欺瞒娘子，将军近2年的身子骨，一日不如一日。其实，没有生这里的谢家，结局都一样。都已经下了整整3年，是你亲自送我索命符，来往于楚都和云中，1月又1月。楚灵是一定要死的，不但死在姑的刀下，也死在女儿的小心里。不可能！上一世，明明是我婚后，那有毒的沙枣膏才送到父亲这里。这一世没有了沙枣膏，阿爹为何还会如此？将军身体异常，你可知是何缘故？老朽也不清楚是何缘故。待我再去给将军熬服提神补气的汤药来。你在我阿爹身边5年，可知他近来为何身体衰败如此之快？对不起，我不知道。重来一世，也没有什么不同。对你而言，有所不同。可是该有的遗憾，还是会有。草木枯荣皆有定数，更何况是人。将军一生护佑边郡，得万人敬仰。如今就算离开，也有爱女相送，兄弟陪伴。或许他并没有那般痛苦。就算将军真的纵马黄泉，但他对你的爱，并不会因此而消散。可他本不该是这样的，他不该是这样的。他斩敌手于边境，护百姓于边关。他做了一个将军所有该做的事，20万将士的性命。万千大楚百姓的安宁，你还要让他做什么？我要他活着，我要他活着，要他叫我臭丫头，我要让他陪我做沙枣糕，要他教我骑马射箭，我还要弥补他关于女儿所有的一切。我要的是会骂我但会等我回家的阿爹。而不是这冰冷牌位上的一句“魏将军英灵”。
怎么了，姑姑？初恋，初恋快不行了。姑姑，您要去见他吗？阿九，你说，人死之前会想什么？未说完的话，未赴的约，或者未了结的心愿。我阿爹的心愿会是什么呢？如果你真的想知道，那就等他醒来，你亲自问他。不要再这样的折磨自己了。阿哲，你现在这样一副做错事的样子，你阿爹他不会喜欢的。我只是想知道为什么，到底出了什么问题，才让我又走到了这个结局？我明明做了那么多努力，我明明什么都尝试过了，为什么我阿爹还是要离开我？阿哲，你冷静一点。我还能做什么呢？你告诉我，我还能做什么才能救我阿爹？味道还是淡了些。你阿爹吃不得猪鱼粉，他现在的身子受不住。葛大婶，你怎么会到这里来？我是你阿爹的故人，来送他最后一程。你到底是谁？故人？什么样的故人，会连阿爹忌口什么都记得？他的身手不似寻常山匪。望城之战时，他使双刀的手法不一般。仓木寨匪首木棉红，善使双弯刀。天书初年被我阿爹率兵清剿，跳崖自尽。
难道他就是木棉红？将军，这是府上新来的侍婢，不会说话，但熬药煮汤是把好手。又老了。你喜欢这样的阿爹吗？不喜欢。为何？因为他是别人的英雄，是大楚百姓的英雄。但我想要的，他是一个寻常的父亲，会给我雕木头娃娃，会陪我看烟火，会给我梳漂亮的辫子，同我度过每一个生命中重要的时刻。但好像这些都没有。那你娘呢？难道我阿爹一直都在骗我？我娘是，绝不可能。张张，张张，断肠苦枝残烧，衔泥沼，平遥成云霄，摘下傲骨血肉成鞘。星火在风起煎熬，烈焰中咆哮，把寒夜烧出破晓。命运困我于囚牢，也不向深渊低头。求饶，总是有光渺渺，我自桀骜，浮游鱼肚沧海，不问今朝，不问结局，我一心我道，无惧路遥，流萤生于
成为我心的骄傲。孔雀九重暗角，只为人笑，纷纷扰扰，人间惊鸿把你照照。星火在缝隙间熬，烈焰中咆哮，把寒夜烧出破晓。命运困我于囚牢，也不想先愿低头。求饶，总是有光渺渺，我自桀骜，浮游于途沧海，不问今朝，不问结局，我已信我道。无惧路遥，流言生于浮躁，也要燃烧，指尖冲破天光一道，让这满身伤痕成为